之前培养三个礼拜的那个肌肉都已经三个月的肌肉都已经萎缩了，所以最难过了。所以更难过应该是脚跟手之后特别痒，想要跟大家一起，不是没洗澡的问题了，是真的，这真的想要跟大家一起奋斗。今天队长呢，是因为脚伤，非常的可惜，没有办法和队友们一起下场拼战，心里面是不是多少有些惋惜呢？好，这里。2、3，现在状况其实基本上是还没照 X 光了，这现在已经大概快要第四个礼拜。我相信其实基本上那个骨头裂缝的地方开始要补回来了，那我觉得还蛮开心的，人生还是会有高跟低嘛。那我从这个角度来看，视角看得更清楚，看到一切更清楚，让我们蓝队更紧密。走路基本上是不会痛，只要已经萎缩了，所以最难过的地方是这边呐、啊。之前培养三个礼拜的那个肌肉都已经三个月的肌肉都已经萎缩了，所以最难过了。所以更难过应该是脚跟手之后特别痒，想要跟大家一起，不是没洗澡的问题了。是真的想要跟大家一起奋斗。钱姐跟大家先打个招呼吧。所有现场的朋友们，不管你是支持蓝队还是红队还是绿队的，谢谢你们，大家好。今天呢，我们蓝队的情况准备的如何？有没有信心夺冠？绝对有信心，因为今天是我们的主场。你们的主场，你们的粉丝真的特别的多人。除此之外呢，你们蓝队还有哪些优势？我们有胡宇威，不用上场。红队，刚才有听那个钱姐说，这今天是他们的主场。我跟大家说，我们红队也是主场。红队的粉丝也是非常多的。今天来到了小巨蛋这么大的场合，有没有什么特别的指导方针要给自己的队员？我觉得大家可能会很少在这么多人的场地比赛，所以我只给他们一个意见，就是投入、专心，把现场的观众全部忘记。谢谢小杰领队，希望你们今天有很好的表现，谢谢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何浩晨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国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郭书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一杰。一直觉得处女座跟水瓶座应该蛮不合的。真的吗？对，可是看什么看？快停啊！